接下来呢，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你知道吗？前几天啊，在这个台北的南港展览馆，居然发生了偷拍事件。大家现在看到画面上呢，就是有一名 show girl， 她居然拦住了一名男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名男子哦，他居然是在这个展场里面呢，然后拿着相机在偷拍各种 show girl 的裙底或者是胯下的风这个画面。那当时呢，就有网友经过就拍下这个画面，是因为这个 show girl 她其实非常非常勇敢，因为她一被发现偷拍之后，她就立刻拦住了这名男子。而且大声的要求说，你要把相机里面的影片照片都删除，而且你还要向我鞠躬道歉。甚至他之后还一直跟在这个男子的背后，然后就一直告诉大家说，就是他这个人就是在偷拍的人，就是提醒大家都要注意这一名男子。真的非常有勇气，非常有勇气。那现在呢，南港警方就表示说，他们没有接到报案，不过他们后续正在追查这一名男子的真实身份。帮我拍他的脸，拍起来这个人。穿着短裙的 show girl 跟在男子身后大骂他偷拍裙底风光，而男子则是举手示意大家不要拍。事情发生在14日下午，台北市南港展览馆举行国际车用电子展，一位 show girl 发现这名穿着白色上衣、背着大背包的男子一直近距离拍摄，疑似在偷拍，气得拦下对方。show girl 双手叉腰，命令男子删除照片，并向自己鞠躬道歉。就是鞠躬道歉。show girl 事后把画面上传到脸书社团，抱怨每天都有好几个人对准群体猛拍，言语中充满无奈。警方表示，如果这位 show girl 希望提告追究，警方会积极侦办。此外，也会加强防狼勤务，以免又有民众被偷拍。辖区警方立即调阅报案记录，近期未接获室内案件，复派员至现场查访。经了解，本案为昨日中午于该馆四楼某摊位之 show girl， 疑遭一名男性观展民众频繁近距离拍摄。警方已积极联系当事人自所报案，以厘清事发经过。那这个 show girl 的偷拍事件曝光之后呢，也让前阵子爆红的炒饭妹林彤她也出来发声了。她在昨天晚间呢，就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她说自己呢其实也曾经在展场遇到过这类似的案件，也有遭受过性骚扰，像是呢她下班之后被跟踪，或是偷拍者呢偷拍完之后就跑去厕所打手枪等等的非常夸张的行径，也让不少网友看了直呼，遇到这些变态真的好可怕。炒饭妹林彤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影片中的正义姐是她的朋友。然而，展场偷拍的新闻出现之后，模仿犯变态却变得更多了。她自己也分享自己亲身经历过性骚扰，或者耳闻一些经典的夸张事件，例如下班之后遭到跟踪，偷拍者得手后跑去厕所打手枪，当面遭到调戏，或者是喝过的饮料杯被捡走使用，甚至还有粉丝会送精益饮料。林彤无奈地表示，这样知道为什么我们除了洗手间之外，休息时间哪里都不会乱跑的原因了吧？请大家戴上礼帽，尊重工作，维护好良好的逛展环境，谢谢。接着呢，带大家来看到一则不幸的消息。日本有名的这个主题乐园豪斯登堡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？它在12号晚间发生了一起乘客坠河的事故。有一名42岁的台湾男性游客，他是独自参加旅行团，他在11号的时候才刚到了日本，12号呢他就到这个豪斯登堡要去玩。那豪斯登堡其实它里面就是有那个护城河嘛，那他就上了这个游船要来这个游河的时候，没有想到呢，就有其他的乘客突然听到，扑通的一声，好像有人掉下去了。那他们就赶紧通报船长，让船员呢赶快就把这名42岁的台湾男性游客赶快捞起来。可是呢，将他打捞上岸的时候，这名男子已经没有了呼吸心跳。虽然经过了多日的抢救，但是在今天早上还是宣告不治。而豪斯登堡呢，他们从13号开始，他们这个观光船他们就是暂停开放的。那园方呢是预计从明天开始将会恢复运行。不过为了避免同样的意外再度发生，他们之后就规定说，如果你要登上这个观光船的话呢，你是必须要穿救生衣的，就希望这样的意外不会再发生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转换焦点，我们带大家来关注民生的问题。现在物价真的是涨涨涨涨不停啊，鸡排又要涨价了，哇，快要吃不起鸡排了。对啊，雅米现在买鸡排大概一块是多少钱？其实我现在目前比较常买的店家的话，大概是65块、70块左右。我买的好像也都差不多，就是65到70之间的这个 range。对，但是呢，知名的连锁鸡排店二派克脆皮鸡排，他们宣布涨价了。
而且是从今天开始，他们有四个品项通通都要调涨了。其中呢，鸡排就从原本的80元调涨成为了85元，而鸡块则是从70元调涨到了75元。二派克脆皮鸡排脸书粉专在11号发文公告，为了维持产品的品质，将在4月17号全台部分的产品售价进行调整，其中鸡排从80元调整到85元，腿排从80元调整到85元，鸡块70元调整到75元，腿丁则是从70元调整到了75元。而事实上，这并非派克鸡排第一次喊涨，他们在去年4月中旬时就曾经宣告涨价。当时鸡排就从70元调整到了75元，不过多数位于台北或者是新北的门市鸡排则是直接涨到了80元，当时就引发了许多网友讨论。而如今再度宣布涨价，发文底下就引起了网友讨论，有留言说比便当还要贵，还有人说2022年鸡排才70元，现在居然涨到了85元，也有人搞笑说为了大家的健康，您用心良苦，真的是谢谢您。发生在这个第四届香港电影金像奖的时候，在昨天晚上颁奖，那呢，结果就发现个乌龙事件，就是大家知道这个字怎么念吗？这很简单吧？哇，这很简单吧？这个字应该就是念枢吧，交通枢纽的枢嘛。对，那结果呢，却发生就是颁奖人他在颁奖的时候不知道得奖者的名字怎么念，他念不出来这个字。对，因为呢，有一位得奖者他叫做麦天枢，但是呢，因为颁奖人王丹妮呢，他在念的时候不知道这个字怎么念，他就说他就只念前面两个字麦天，然后他就不知道怎么念，就停了。对，然后就问了旁边的颁奖人说：“哎，这个字怎么念？”结果旁边的也不知道，两个人就这样略过了。那这样子的乌龙事件曝光之后呢，也引发了网友的炮轰。本届金像奖最佳编剧由《神探大战》韦家辉、陈伟斌、麦天枢得奖，而颁奖人王丹妮在台上念出得奖者的姓名，念完“麦天”两个字之后呢，便明显卡住，还问旁边的刘俊谦说：“哎，这个字怎么读？”而刘俊谦也没有帮他读出这个字，而是喊出“神探大战”来解围。最后两人都没有把得奖者的名字念出来，而这一段颁奖被许多网友都批评是不专业，尤其是王丹妮更是遭到严厉攻击，网友们纷纷留言说：“这个字又不难，先做好功课行不行啊？”接着带您关心南韩演艺圈的消息，大家都知道这一位呢是这个 Blackpink 的成员，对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位呢是演员姜栋元。那么其实最近啊，在各大平台呢就传出他们两个竟然在恋爱中哦，还有网友呢就晒出他们两个是戴了同款的项链，就说哎，是不是定情物之类的？开始捕风捉影说哦，这个是定情物，两个人应该正在交往中。没错，甚至晒出两个人的在一些聚会合照之类的来推测说哎，是不是正在交往中？而对此呢 ，Blackpink 的所属经纪公司 YG 娱乐呢也做出回应了。YG 娱乐对于 Rosé 和姜栋元的恋爱消息回应，这是艺人的私生活领域，难以确认。而报道中指出 ，Rosé 和姜栋元一同参加聚会的合照，其实是他们2022年参加在首尔举行的艺术展时的合照。韩国最强啦啦队女神李多惠结束了3连战的首秀之后，为乐天桃园开出了不错的票房，而她即将在明天，也就是4月18号离开台湾，下次来到台湾的时间呢，将会是5月1号到5月7号。乐天桃园与味全龙周末3连战，李多惠14日首秀就吸引了7651人进场，而周六甚至高达了8562人，3连战连计合计了一共是有23955人次进场。而李多惠来台的魅力无法挡，初登场结束，隔天15日立刻担任了野兽国 Hot Toys 的限定店一日店长，现场涌入了300多位的粉丝，瞬间瘫痪柜位。李多惠因为身兼韩国全北现代足球队的记者，因此不会常驻台湾。日前乐天桃园领队透露，李多惠预计在18日回韩国，下次的来台的时间是5月1日到5月7日，全员主场亮相。
其实李多惠他在14号的时候是出登台嘛，那当时呢就吸引了非常多的球迷到了这个球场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有一张照片就是超惊人，就所有的球迷观众大家就围在这个李多惠前面，然后人手一只手机，没有人在拍球员，大家都在拍李多惠跳应援舞的画面，等于说他在台湾真的是拥有超高的人气，而现在呢找他的代言跟活动邀约也是陆续的接踵而来。根据了解，现在他的单场酬劳就高达6位数，而且累计到现在已经有超过10家厂商是捧着钱上门要邀约李多惠。李多惠重磅宣布来台加盟之后，立刻引起了各方关注。先前他曾经透露来台的薪资的确是有比他待在南韩时再高出一点，而他也表示未来每个月都会在台湾待上一周。而根据媒体报道，现在已有10家以上的台湾厂商上门接洽。根据了解，李多惠的个人活动价码是6位数，他的人气可见一斑。继续来关心棒球消息，我们大师兄林志胜他在昨天对上这个乐天桃园之战，在8局的时候还是上场代打，没有想到代打就打出了一支全垒打，完成了他的人生生涯300轰，让现场呢所有的球迷是不分敌我，大家纷纷的为他鼓掌庆贺，恭喜呢大师兄终于完成了他的里程碑，也成为了中职34年来的史上第一人。这一棒打出去，哇塞啊，这个球在飞历史的时刻，哇，这个球是300轰，哇，我们在这个时候看到历史了，经过了职棒34年的历程，我们正式迎来了第一位300俱乐部的打者，而且是代打全垒打。看到老东家还有特别放哦，对对对，有点哽咽啊，因为其实放音乐的以前就很熟，然后他们在这么突然放，确实有点吓一跳。不过还是谢谢他们的不吝啬的掌声。为全龙大师兄林志胜16日对乐天桃园之战8局上场代打，棒打豪进，300轰终于出炉，老东家球迷也鼓掌致意，恭喜大师兄完成里程碑，成为中职史上第一人。林志胜生涯第299轰是2022年9月24日对统一师潘威伦所敲出，如今等了204天，300轰终于出炉，在生涯第1590场6617打席5760数达成。赛后，林志胜被众学弟抛弃，桃园内野主场响起熟悉应援，一度让大师兄哽咽。林志胜也坦言，能打出全垒打全是意料之外。是不知道会全垒打，因为其实最近的状况其实没有那么好，所以成绩就知道。上去打只是想说，想办法尽力打到想要打的球就好。那结果怎样，我没有去预测，所以有这样子结果，谢谢上天。接着呢，就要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中职的全垒打王有哪些呢？我们先从下面看上来好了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应该蛮好奇的，说，我们大家熟知的恰恰彭振明为什么会在第6名呢？他竟然只有192支的全垒打，那我们就来看看前五名到底是谁，到底有多厉害了。好，来看到呢，第五名呢是林鸿玉，他是打了196支全垒打哦。是，接着看到是谢嘉贤，他一共打出了202支。再往上看呢是林奕泉，一共是205支。再来是张泰山289支，那最后第一名呢，就是我们刚刚播到的林志胜大师兄，没错，他是打了300支的全垒打，真的是非常的厉害。对，其实张泰山也很厉害，你看他跟林志胜两个人只差了11个全垒打。对，哎呦，搞不好呢，在几场比赛之后呢，这个排名顺序就会有一些变化了。我觉得应该是不太可能，因为张泰山现在已经没有在打了啊，对不对？他后面的人可能会追上来啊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好，那我们来期待一下后面有没有可能后来居上。对。